我们来割蜂蜜喽！上半年来了2群蜂在那上面，自己来的。最近富友有点感冒，是老是有点咳嗽，好无聊。今天就是来给他弄点蜂蜜，割一点看还有没有。我找我舅妈去拿刀去了。哎，这里好多鸡啊！喏、鸡吃你的糖了。富友，哦，它抢你的糖吃了，你看。哦，你看，鸡都到身上来了，把鸡抓起来，把鸡抓起来。来，富友。快点，舅妈叫你抓个鸡，你抓到呗，加油！你那么慢，怎么抓到？菜刀，行行行。哎呦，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你弄点水洗一下。出羊子的。没要紧。啊？没要紧。没要紧的。有香啊，有呗。舅妈拿了一个菜刀，割蜂巢。今天没带，我家里没带过来，这个也可以了。走吧。我叫富友拿了个凳子上来，坐在旁边，隔远一点，小心遮到他。待会我取下来，你就吃蜂蜜啊。好，坐起来就坐那里啊。等着我，富友，我要到牛栏里面去，你坐在这里。有装的呗，装的，啊什么？拿个盆呗，不可能拿手，我什么都没带。拿个盆也可以，都可以，割下来就可以吃啊。现在天这么干，只割一点吃了。他，要不然他又饿死了。拿个碗都可以了。拿个碗都可以。哼，这个鸡跟着你走了，你买的鸡，这个碗都够了。可以了，我把水擦一下。是。来，我是2群啊，这一群是没有巢框的，这一群是有巢框的。我们就现在就割这个有巢框的吧，那个没巢框的，我估计打都打不开盖子。试一下。这个全部粘在盖子上面了，这不开了。这个蜜还是漂亮的了，盖子取下来全掉了，拿出来就是了。手指再顶一下，那就拿稻草弄进去。要去拿稻去，爸爸给你拿着。来，富友，来。蜂蜜，来，蜂蜜。这个拿着，手拿着。再吃一块的，甜不甜？甜。大口吃。再炒一些吃。
大多的。还没吃完，再有一个，还有这么多碰了泡完才喝，哎，老子。啊！我说，妈呀，之前安菜才安菜啊，碰了个安菜，个碰了泡完菜呀，有的，然后你的太腻了，我10岁快都吃不完。富有加油！会泡完菜。这个你拿了。我们要来吃的。装去吧。其实我洗起养那个。这个大袋子装起来。这个是卷嘛，就种菜的啦，种起的菜了，种齐了哦，洗洗好嘛啊。这个洗手去了。他做你们也好了哦。洗这个洗，下面洗手去了。这个富有，拿着你这个。你那有没有了？那个。